母亲节就快要到来，台中荣总在周末假日举办一场相当有意义的活动，邀请最近这一两年来的早产儿，在父母陪伴之下回娘家，同时还准备一个大蛋糕，要祝福辛苦的新手妈妈母亲节快乐。那例如说有一些动作发展啊，语言发展啊，那或者是一些注意力这个部分，哎，所以这些的话，目前的话在健保也有给付，还有早产儿基金会也一直在协助的，就是针对1500公克以下的小孩子，我们有在做定期的发展评估。院方表示，院内每年要照顾将近200名早产儿，其中在1500公克以下的早产儿就占了1/4。至于早产的原因也是相当广泛，不论是遗传压力或者是环境影响，甚至是怀孕多胞胎的现象，都有可能造成早产。其实还蛮紧张的，因为怕说三胞胎，对啊，会不会有什么比较身体会比较不适啊？因为三胞胎毕竟比较少这样的。因为他们可能是三个关系，因为他们会互相学习，所以说像吃饭啊什么很多动作，他们只要一个会，另外两个就会开始跟着学。所以他们现在三个都会自己吃饭，自己拿碗喝汤。范围是很广的，所以他的体重可以从400-500，然后一直也有到2公斤以上的也有。哎，对啊，所以其实不同的早产儿，有的早产儿其实只是需要一点时间就赶上来。那但是的确也有一些，尤其是越早产的小孩子，他需要我们的医疗的协助，还有父母需要花下去的精力跟时间，跟着就会比较长。看看孩子刚出生的照片，只有500-600公克的体重，现在已经拉巴长大，同样活泼可爱。院方希望借由小朋友定期回娘家来追踪完整的生长过程，也希望所有家长可以在活动当中分享彼此的奋斗经验，互相鼓励。记者洪家宏、谭哲楚了。